嘿，弟弟，你看我给你找的媳妇。这不是我最喜欢的娜美公主吗？嘿嘿嘿，哥哥你太好了。你好好看着她啊，可别让她跑了。我有事出去一趟啊，你老实在家。僵尸，求求你放了我吧！你想要什么我都给你，我家有很多钱。放了你？哼，怎么可能？我又不是为了钱，我今天是要娶你的。你要是不把我放了，一会儿奥特曼肯定来救我的。你别吓唬我，这里比较偏僻，奥特曼是找不到的。你就死了这颗心吧。僵尸，快把娜美放了，不然我可就对你不客气了。奥特曼，那你就来吧，谁输谁赢还不一定呢。嘿，哎呀呀，哎呦，奥特曼，你给我等着，我一定会带我哥哥来找你报仇的。小朋友们，我刚才的能量已经消耗完了，需要你们点小红心帮我补充能量，不然他们两个来的话，我是打不过他们的。